高雄环保局再度抓包日月光说谎，现在不只是 K 七厂确定排放废水开罚60万，甚至连 K 十一厂也偷藏了暗管，已经达到了勒令停工的标准，有10天的说明时间，但是最快在21号就可能会被勒令停工。那么由于日月光是全球半导体的封测龙头，也是苹果和大陆白牌手机、平板电脑的重要供应商，如果真的被勒令停工的话，恐怕会影响到电子供应链，大客户联发科也会遭到连累。不过环保署说绝对不会姑息日月光，不但要追讨日月光的不法利得，而且还会申请假扣押，就是为了避免日月光脱产。到底有多黑心？不止 K 机长被抓包排废水，高雄市环保局再突击，日月光竟然还有一座备用槽有问题。是看他有他这个设备，那这个设备并没有在操作中，但是我们非常强烈怀疑他做这个设备是意图要偷排。日月光人赃俱获，昧着良心排废水，遭开罚60万，现在更得面临勒令停工。已经达到勒令停工的标准，一度呼吁日月光公司要做好这个停工的准备。环保局下最后通牒，从12月9号开始，10天内日月光必须合理说明暗管用处到底为何，否则最快21号就得被勒令停工。偶发的啊，因为你许可就是应该是那个法定的管子嘛，当然它的偶发可能偶然会排放一下。戳破日月光谎言，排废水绝对不是偶发事件，环保署还要全力追讨不法利得。有一些案子呢，确实发生脱产的情况，所以环保署已经准备进行假扣押的。日月光笼罩毒水阴霾，附近的渔翁和菜田也无辜遭殃。这个赔偿嘛，我这个要求合理啊。外界骂声不断，日月光忙灭火，形象也受到重击，还得背负庞大且复杂的赔偿问题。